继续要带您看中华职棒今天进行年度选拔会，报名的56位选手有31人被选中，其中9位有旅外经验的球员全部都入选，包括了旅日投手郑凯文是选秀状元。兄弟球团第一轮指名球员郑凯文。虽然确定转卖，象队教练团完全贯彻董事长洪瑞和的交代，就是尽全力去选。结果不止状元签给了旅日5年、现年25岁的投手郑凯文，还在第三轮选中旅日10年的外野手林威珠。私企我们不会放他走吧？对，所以没有所谓的保险不保险啊。林威珠可以增加我们的攻击力。兄弟象和第二顺位的拉米狗与第三顺位的义大犀牛前三轮主要锁定投手，旅日14年的许明杰在第二轮被拉米狗挑走，同样旅日的林义豪与萧一杰则被义大选中。至于因为郭宏志条款必须等到第四轮才能选秀的统一师，最后选了5位潜力新秀，有选到一个捕手就算不错了，因为我们还有 明年的季中还有一些。还可以再选吗？中职会长黄镇台在选秀开始后现身，结束后还被大批球迷包围要签名，外界关心他是否会在明天的常务理事会请辞，以示对亚职的失误负责。黄镇台没有正面回答。明天开完就晓得了。对球迷发起正神不要走的连署，黄镇台感谢支持，但强调现在的重点是让义大犀牛和中信金这两支新球队走得更稳更快，至于其他的就看情势发展。简小薇、沈志明台北报道。